1979年11月底，江教授要写一首歌，歌颂着咱的先民，拼着生命危险，渡过黑水沟，来到台湾建立家园，迄种坚强的意志。伊用着讨海人做伊的歌名，借着讨海人伫茫茫大海中，向大自然伫咧拍拼，迄种的精神。甘教授甲《讨海人》这首歌，加做一方面是对怀咱的先民，迄种奋战的精神，同时也是向顶着咱台湾人民追求民主甲希望的歌曲。讨海的人来出门，出去工咧牵希望，为着咱的全家人。